当我的冤种相亲对象来修车，好卡点上火去。哎，好好好，老板，给我看我这车，呀，这冤家路窄。咋的？爱修不修啊？那前面修车了还有5公里啊。修修修修修，咋那么多废话？哎，你要不会说话就把嘴捐了哈，这怪不得没人给你过日子了。我那是替为我前夫着想，你这八成是被……啊、我可真为那兄弟开心啊，这歹亏没砸人家手里。我劝你啊，还是赶紧复婚得了。你这前妻也算替我们女同胞排雷了。弄好了，赶紧走啊！看你能骑多远？哎，兄弟啊，你没有手机？我操！喂喂，送我一趟，我车又没气儿了。干嘛？我跟你熟吗？你这修车钱还没给我呢。你别给我废话，怎么修的车你不知道吗？我今天有个特别重要的东西要送啊，今天耽误你多少单，我给你补钱。赶紧走，走。 到了，啊！不是这哪儿啊？这不你穿过这片树林，或者铁路都可以，没听说过条条大路通罗马吧？<笑>这冤种咋还没来呀、啊？回迷路了吧？回去看看。小兰，李小兰，我操！不会真穿不了？李小兰，李小兰，吓死我了你！哎